不锈钢，并配备了生物检测仪和视网膜识别系统，并且24小时都有保镖贴身伺候。我的天，这简直就是一个空中堡垒，连一只苍蝇都飞不进去。但杰森可不是一般的苍蝇，他通过细致的观察，发现此人酷爱游泳，专门在楼顶打造了一个空中泳池，每天都会在固定的时间下水游泳，而这就成了杰森唯一的突破口。他假装房客，佯装要租下大楼里的一间公寓，趁机拍写钥匙的形状，接着便开始调配化学试剂，做了几个通过反应可以瞬间膨胀的锥形胶体。计算好自己的撤退时间，他伪装成维修工人，用配好的钥匙进入大楼公寓，再用专用工具打开玻璃幕墙，然后他爬出大楼，利用外墙缝隙向楼顶攀爬。在到达泳池的底部后，他小心确认保镖的动向，随后借助吸盘和惊人的臂力移动了泳池中央，掏出电钻打孔，塞入胶体，注入试剂。一系列动作完成后，大亨也刚好准时跳入泳池。当他满脸懵逼地看到杰森时，想跑已经来不及。